大家好，我是106级杨子宏。今天我要介绍的东西有4个：相差、视觉暂留、空间多工和颜色多工。首先，我要先介绍相差。我们都知道，当我们在观察一个物体的时候，两只眼睛会分别从不同的角度来观察物体，这样就会产生立体的感觉，这就是相差。提到相差，一定会提到视觉暂留。我们小时候已经做过这个实验。我们会拿一本笔记本，然后在左下角画上许多的小人，接着连续翻阅它，这样感觉小人会有连续的动作，这就是视觉暂留。它的原理其实很简单，当我们眼睛在观察一个物体的时候，当它达到频率20以上，我们会不易辨识，这样就会产生视觉暂留的感觉。接着我要介绍空间多工。这个空间多工镜，这边有2个镜子，它们呈45度角。当这个左边的图片照射在这个镜子的时候，这样子过去，然后就会反射，然后进入眼睛。它反射的距离刚好就是两眼的距离，这样就会产生了立体的感觉。这就是我们的空间多工。最后，我要介绍的是颜色多工。颜色多工的原理很简单，它就是利用这种红蓝立体片，让蓝色的眼镜只能让蓝色的光通过，红色眼镜只能让红色的光通过这个原理来进行。那这个就是我们的图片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呈现红色，这边呈现蓝色，蓝色眼镜看蓝色，红色眼镜看红色，就会产生立体的感觉。这就是颜色多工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山物理系106级方俊浩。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偏振多工。所谓偏振是什么呢？偏振就是当光在行进的时候，它会有电场和磁场2个方向的震荡。然后一般的光呢，它会是各个方向震荡所形成的。而偏振光呢，则是只有一个方向的震荡，而它的震荡方向就是它的电场震荡方向。而当我们要看偏振多工的3D 影像的时候，我们必须要戴一副特殊的眼镜。那副眼镜左右眼各是由不同方向的偏振片所形成的。当我们要看左眼的影像的时候呢，左眼的影像光只能进入左边眼镜，而右边眼镜没办法看到那个光。相同的，我们要看右边的影像的时候呢，左边眼镜没办法通过那个光，所以我们只能用右眼可以看到那个影像。然后两只眼睛会各看到不同的影像，而产生立体感。然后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时间多工。时间多工呢是利用2个特殊的背光面板去控制光的行进的方向，让左边一个会投射在左边眼睛上面，一个会投射在右边眼睛上面。当它要显现右眼的影像的时候呢，它只会投射到右边的眼睛。然后当它要显示左眼的影像的时候，背光面板只会投射到左边的眼睛。然后它会以高于120赫兹频率去左右交替那个影像。而因为这个速度高过于我们视觉暂留的速度，使得我们大脑不会感受到它交替的情形，而让图片有连续感，进而产生神离。大家好，我是物理系105级的郑军伟，我要讲的是 CRT 系统。CRT 系统包括一个映像管荧幕显示器跟一个液晶眼镜。那一开始它会分别以60赫兹的频率，然后分别输入2组不同的影像，一组是左眼的影像，一组是右眼的影像。那当它输入这些，它会以速度频率60赫兹的频率来分别出现这些影像。那当它出现右边影像的时候，电脑就会利用液晶的原理把左边的镜片关闭。那这样左边眼睛看到的就是黑色的。那它当输入左边影像的时候，它就会把右边影像关闭，就像变成是右边看到就会是黑色的。那它闪烁的时候，你2只眼睛会分别看到不一样的影像。那分别输入，你眼睛看到不一样的影像之后，大脑会把这些不同，把它分别组合变成一个立体的影像。好，我现在要讲的是全相片。全相片它
是一个有点像是光碟片背后那一圈圈亮亮的组成。那它基本上就是很多许许多多的光栅。那它在制作的时候，它会先把一个雷射光输入，然后呢，经过一个镜子，然后把它分成一道参考光跟一个目标的，要达到目标上面的光束。那它要达到目标光束上面之后，它会经过物体的反射嘛，那反射再跟参考光汇聚在一起，那就要汇聚在我们的底片上面。那底片上面它就会有干涉的现象。那干涉之后，它就会在底片上面产生我们要的光栅。那做好之后，当我们把全相片放在一般的光线底下的时候，当如果有特定频率的光线进入之后，它会在里面经过反射，然后再经过绕射跟干涉，然后会模拟成原本的影像。那我们的眼睛看起来就会是立体的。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山物理系105级的陈玉彤。首先，我要先跟大家讲解的是 DLP。什么是 DLP 呢？这台就是 DLP 投影机。它的作用是什么呢？它的作用是将一个2D 影像直接转换成3D 影像。然后它怎么转换呢？它将一个影像转换成3D 影像是这样子，把它直接叠起来。而我们要怎么去让这个影像使我们大脑让它产生立体感？我们用的是这个很神奇的眼镜。这眼镜其实它左边跟右边有一个很神奇的地方，是你戴上去，在1/60秒的时候，是它只会让你看到左边的影像；在另外1/60秒的时候，你只会看到左边影像。所以当这两影像在交替的时候，你会让你的大脑有一种相差的感觉，就是你一下看到左边，一下看到右边，但是你的视觉暂留会让你以为它是同时出现的。也就是说，这个会让你产生相差，你会让你产生那种立体感，这就是 DLP 的那种作用原理。然后我现在跟大家讲的是模页图片。什么是模拟图片呢？大家看到这张图，我想问一下大家，看到这张图你会看到什么？我想应该大部分人应该跟我说什么都没看到吧，但是其实我看得到，知道为什么吗？你在看这张图的时候，你会把你的焦点放在上面，然后你看这张图的技巧就是你不要把你的焦点放在上面，你只要放在它前面或者是它的后面，这样子你的眼睛看到这个影像就会左右眼就会有2种不同的影像，而这2眼不同的影像的话，你会有一种相差，让你的大脑把这2个影像组合成一个影像的时候，就会产生立体的感觉。好。